还有最厉害的独家主审视角，千万别错过。只是呢，在这个热带低压之后，可能还有另外的台风会先前出现，但是预报的时间比较远，变数很大，持续密切观察。而台湾短时间之内呢，天气跟台风都没有关系的，但是一连几天的稳定天气，今天晚上开始有些变化，因为东北风要增强了，所以今天晚上开始东北风带来一些水汽，迎风面地区天气有些转变。基隆、宜兰开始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出现，另外包括了台北、花莲、台东雨量呢，今天晚上开始也会增加。但是在背风面的桃园以南到高雄、屏东这带影响不大，天气状况今天晚上还是稳定的哦。等到了明天，东北风持续影响，但带进来的水汽，我们知道呢，整体来说并不是太多，所以影响的也只有明天迎风面的基隆、宜兰、北部山区这一带云量偏多，有些局部降雨。大台北地区、花莲、台东同样是云量偏多，偶尔可能会飘些细雨，但不多。桃园以南到高雄、屏东，明天主要还是晴到多云的好天气。只是有件事提醒大家，因为东北风在吹，所以呢，中部以北啊，还有东半部到恒